者吴志磊台北报道。三立健康有方节目主持人杨月娥的女儿小珍日前抗癌成功，去年9月她才刚升上高三，却无预警被医生宣判罹患血癌，于是开始住院治疗。当时全班同学还特地到医院一起拍毕业照，让他在毕业纪念册上不缺席。小珍昨天参加学校的毕业典礼，能与同学们一起毕业，心情既开心又感动。杨月娥与老公也一同出席观礼，看住女儿上台领取生命斗士奖，夫妻俩在台下彬彬拭泪。小珍不想当职业病人，她选择与同才一同前进，努力准备学测，疾病若生考试，有了目标，身体自然壮大起来，也支撑她熬过化疗的艰辛。但体力与精神在药物严重影响下，因是实力大受影响，加上受限于必须留在台北接受后续追踪治疗，最终没能如愿考上心目中想就读的艺术类科系。杨月娥感谢大考中心为身心障碍疾病弱生保留少数的录取名额，但在有限的选择下，小孩时难适性发展，日前他曾发声呼吁，希望有机会为以后的特殊考生争取更多的入学名额。他表示，因为只有孩子走进校园，父母才能重回社会。小珍现在正努力运动健身，透过跑步、骑脚踏车、做瑜伽，找回昔日的健康。喜欢绘画的他也重回画室作画，目前也报考了进修学士班，准备真是备审资料。杨月娥支持女儿的决定，爸爸也安慰小珍，我们把好运都用在治疗血癌上，读书有许多管道，只要有健康的身体，做什么都可以。杨月娥也借此机会特别呼吁大家，癌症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内心的恐惧。正确的医疗，正向的态度，家人的支持，痊愈指日可待。资深名嘴杨月娥左带住女儿小珍，右参加毕业典礼。宜家娱乐提供杨月娥左与老公右参加女儿小珍中毕业典礼。宜家娱乐提供小珍上台领取生命斗士奖。宜家娱乐提供小珍上台领取生命斗士奖。宜家娱乐提供小珍开心参加毕业典礼。宜家娱乐提供。